我乃将军之女，下嫁给新科状元，因是武将之家，常被婆家讥讽为粗鄙。一次省亲归来，我将母亲做的最后一块桂花糕拿给视田如命的夫君，他却脸色铁青，将桂花糕摔在地上。你心中还有没有我父母？有好东西，不先敬奉高堂，竟只念着夫妻私情，如此不孝不悌，要你何用？当夜，他便写下休书，以不是公婆为由休弃我。我看着那封休书，不哭不闹。次日，我带着休书回了娘家，将此事告知了我乃手握30万兵马，刚从边疆得胜归来的父亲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皮皮听书。陆文远将那封墨迹未干的休书拍在桌上，眼中的轻蔑与厌恶几乎要溢出来。沈宁，你我夫妻一场，我本不想如此，但你实在不堪为陆家主母，善妒不孝，桩桩件件都犯了七出之条，与其日后沦为怨侣，不如就此和离。他说的冠冕堂皇，仿佛休弃我，还是对我的恩赐。我看着地上那块被他摔得粉碎的桂花糕，糕点的甜香混着泥土的腥气，钻进我的鼻子，又苦又涩。那是我娘亲手做的。前日我省亲归家，娘亲知晓父亲即将凯旋，心情大好，难得做了些。我平日最爱吃娘亲做的桂花糕，怎么也吃不够，只是在拿起最后一块时，被娘亲抢了回去。她将桂花糕用油纸细细包好，塞进我手里，叮嘱我：给你夫君带去，他爱吃甜的，夫妻间要多些提己的小意趣。可这份小意趣，在陆文远眼中，竟成了我不孝不悌的罪证。我的目光从地上的碎糕缓缓移到他的脸上，这张脸曾是京城无数少女的春闺梦里人。新科状元，圣上钦点，俊朗清逸，前途无量。当初他高中来将军府提亲时，也是这般意气风发。可现在的他，只一心靠践踏妻子来成全自己的孝子名声，满足他因出身寒门而过分敏感的自尊。我没有哭，也没有像他预想中那样惊慌失措的求饶，我只是平静地拿起那封休书。陆文远，我看着他，一字一句地问：这休书你可想好了？我收下了，便再无回头路。他像是被我的平静刺痛，声音陡然拔高：怎么？你还想用你将军府的权势来压我？我陆文远是圣上钦点的状元，一身傲骨，绝不向权贵低头。你若识相，便自己收拾东西，明日一早离开。若还要纠缠，休怪我将你的不孝之举公之于众，让你沈家颜面扫地。我心中最后一丝情分，随着他这句话烟消云散。这1年来，他和他家人的嘴脸，我看得还不够清楚吗？婆母总是在人前抱怨我一身武将家的粗鄙习气，配不上他状元郎的儿子。公公则时常旁敲侧击，让我回娘家借些军中的门路，为他那些不争气的亲戚谋个差事。而我的夫君陆文远，一面心安理得地享受着将军府带来的便利与荣光，一面又对我颐指气使，仿佛我沾了他状元郎的光，就该卑微到尘埃里。他们一家就像一群恶狼，一边啃食着我带来的肉，一边嫌弃肉里带了骨头，硌了他们的牙。我点了点头，轻声说：好，我明白了。休书上的墨迹已经干透，我将它认真折好，放入袖中，然后转身回房，开始收拾嫁妆。我的贴身侍女春桃哭的眼睛都肿了：小姐，您怎么不与她辩解？那桂花糕，那明明是……不必了。我打断她，辩解是最无用的事。她不是蠢，她只是坏。我的嫁妆整整128台，当初10里红妆，羡煞了半个京城。如今我一样一样的清点，登记在册，连一根针都不准备留下。陆文远见我如此利落，反而有些不安。他站在门口，皱着眉，似乎想说些什么。或许在他心里，我该1哭2闹3上吊，求他收回成命，让他尽情享受彻底掌控我的快感。可惜我让他失望了。我爹从小就教我，沈家的女儿流血不流泪，断骨不断志，一个男人而已，不要了便是。第二天一早，天还蒙蒙亮，我便带着春桃以及一份完整的嫁妆清单离开了陆府，没有惊动任何人。陆家的门房看见我，还打着哈欠，一副没睡醒的样子。我没坐马车，
而是选择了不行。初秋的清晨，凉风拂面，深深吸了一口气，只觉得胸中的郁气都散了不少。从陆家那条窄小的胡同走到将军府所在的朱雀大街，不过一炷香的功夫，可我却觉得像是走完了一辈子。将军府的朱漆大门威严耸立，门口的石狮子在晨光中熠熠生辉。守门的亲兵一见是我，立刻挺直了腰杆，高声行礼：“大小姐回来了。”那声音洪亮，带着发自内心的尊敬与亲近，与死气沉沉人人看我笑话的陆府恍若两个世界。我爹，镇国大将军沈策，昨日才从边疆大胜归来，皇帝龙心大悦，赏赐无数，准他休沐3月。我进门时，他正穿着一身长服，在院中打拳，虎虎生风，气势逼人，丝毫不见长途跋涉的疲惫。看见我，他立刻收了权势，那张在战场上能吓破敌胆的脸上，瞬间堆满了慈爱的笑容。宁儿，怎么这么早就回来了？文远那小子也一同来了？人呢？他一边说，一边接过下人递来的毛巾擦汗，目光在我的身后搜寻着。我走到他面前，屈膝，端端正正地行了一个大礼。父亲。我抬起头，将袖中的休书双手奉上。女儿不孝，被陆家休弃，有辱门楣，特回府向父亲请罪。院子里的风仿佛在这一刻停了，父亲脸上的笑容僵住了。他身后的亲兵们个个都屏住了呼吸，空气压抑的可怕。他没有立刻接过那封休书，而是用那双看过无数生死锐利如鹰的眼睛静静地看着我。良久，他沉声问：“可受了委屈？”我的眼圈一热，差点没忍住，但我还是摇了摇头，声音平稳：“女儿没有。”他这才伸手接过了那封薄薄的纸，展开，一目十行地扫过。当他看到不是公婆那几个字时，我清楚地看见他握着那张纸的手青筋暴起。哼，他喉咙里发出一声冷笑，那笑声里带着滔天的杀气。好一个不是公婆，好一个陆文远。他没有怒吼，也没有咆哮，只是将那封休书慢慢叠好，然后看着我，声音平静的可怕：“宁儿，你告诉爹，究竟是怎么回事？”我便将那块桂花糕的来龙去脉，以及嫁入陆家1年来所受的种种冷遇与刁难，原原本本地说了一遍。我说得很平静，没有添油加醋，也没有哭诉委屈。我说完，整个院子落针可闻。2个在军中任职的兄长闻讯赶来，正好听完了末尾。大哥沈萧气的脸色涨红，一把抽出腰间的佩刀：“反了他娘的！一个穷酸秀才，竟敢欺负我沈家的女儿！老子现在就去劈了他！”二哥沈池更是直接：“大哥，带上我，不把他2条腿打断，我就不姓沈！”站住！父亲一声低喝，如平地惊雷，2位兄长像被定在了原地，立刻动弹不得。父亲的目光扫过他们，冷冷地说：“莽夫所为。他陆文远是读书人，是状元郎，动刀动枪，岂不是遂了天下那些酸儒的意，说我沈家是蛮横无理的武夫？”他顿了顿，将目光转向我，眼神瞬间又变得温和：“宁儿，你做得对，天大的委屈，有爹给你撑腰，你先回房歇着，此事爹来处置。”他陆文远不是自诩浑身傲骨吗？父亲的嘴角勾起一抹冰冷的弧度。我倒要看看，当他引以为傲的一切都被夺走，他的骨头还剩下几两。我回了自己的闺房，一切都和我出嫁前一模一样，窗明几净，我最爱的兰花开得正好。春桃为我卸下钗环，换上家常衣裳，我坐在梳妆台前，看着镜中的自己，竟有些恍惚，仿佛这1年的婚姻只是一场荒唐的梦。午膳时，母亲拉着我的手，眼泪就没停过。她一个劲儿的自责，说都怪她那块桂花糕。我反过来安慰她：“娘，不关你的事，就算没有这块桂花糕，也会有别的，她想休我，找个理由罢了。”父亲则一言不发，只是不断地往我碗里夹菜，很快就堆成了一座小山。一顿饭在一种诡异的平静中吃完了。我知道，这平静之下是即将席卷陆家的狂风暴雨。果然，下午的时候，大哥二哥就被父亲叫进了书房，密谈了许久。出来时，2人脸上都带着一种跃跃欲试的兴奋。
而我则安安心心地在府中睡了一个好觉。这1年来，我从未睡得如此踏实。与此同时的陆家又是另一番光景。这些消息是春桃打探回来的。我走后，陆文远一直等到日上3竿，才发现我是真的走了，并且带走了所有嫁妆，连根针都没留下。他有些慌了，他以为我会哭闹，会去求他父母，会回娘家搬救兵。可我走得如此干脆利落，反而让他不知所措。他的母亲，我的前婆母，却在拍手称快。走了好，走了好，一个不会下蛋的母鸡，还整日摆着将军府小姐的架子，我早就看她不顺眼了。我儿是状元郎，什么样的大家闺秀娶不得？等过2日，我就托媒人去礼部尚书家问问他家的3小姐，听说温柔贤淑，知书达理，那才是我们陆家的好儿媳。陆文远被他母亲说得飘飘然，渐渐安下心来。是啊，他怕什么？他是天子门生，前途一片光明。沈宁走了，他正好可以娶一个对他仕途更有帮助的妻子。他们一家人甚至还开开心心地吃了顿午饭，庆祝自己摆脱了我这个麻烦。他们以为将军府不过是武夫当家，就算生气，最多也就是派人来打骂一顿，还能把他这个状元郎怎么样？他们把无知当成了无畏。第2天，陆文远照常去翰林院当值。他如今是翰林院修撰，官居6品，是所有新科进士中最体面的，负责为皇帝起草诏书，是真正的天子近臣。可他刚一踏进翰林院的大门，就觉得气氛不对。往日里与他称兄道弟的同僚们，看他的眼神都怪怪的，带着几分同情，几分疏远。还没等他反应过来，掌院学士的贴身小吏便冷着脸走了过来。陆修传，大学士有令，命你即刻起，调往崇文馆，负责整理前朝史书，翰林院的差事你不用再管了。陆文远如遭雷击，整个人都懵了。崇文馆，那是什么地方？那是给那些仕途无望、等着告老还乡的老翰林们养老的地方。说白了，就是个无人问津的冷衙门，一辈子都别想再有出头之日。为何？这是为何？他失态地抓住那小吏的袖子，我没犯任何错，为何要将我调离？那小吏厌恶地甩开他的手，皮笑肉不笑地说：陆大人，这是上面的意思，我等也只是奉命行事。您还是快去交接吧，别让大学士等急了。陆文远失魂落魄地站在原地，看着自己原本的书案已经被清空，一个新来的进士正满脸喜气地坐了上去。他终于意识到出事了。陆文远浑浑噩噩地回到家，将此事一说，陆家顿时炸开了锅。怎么会这样？是不是有人在背后使坏？文远，你快去找你的恩师李大学士问问啊！前婆母急得团团转。陆文远一脸惨白，他何尝没想过？可他连李大学士的面都没见到，就被挡了回来，只说学士公务繁忙，概不见客。这分明就是避而不见。他瘫坐在椅子上，脑子里乱成一团，一个可怕的念头渐渐浮了上来。难道是沈家？可他们怎么可能有这么大的能量？翰林院的人事调动，岂是区区一个武将能插手的？他的母亲更是尖声叫道：不可能，绝对跟那个扫把星没关系。他爹就是个大老粗，懂什么朝堂规矩？肯定是有人嫉妒你才华，暗中给你使绊子。就在陆家人心惶惶，互相猜忌的时候，大门处传来了砰砰的敲门声。下人连滚带爬地跑进来，结结巴巴地禀报：老爷太太，将军府的管家来了。陆文远猛地站了起来，眼中闪过一丝希冀。来了，他们果然来了。是不是沈宁后悔了，让娘家人来求和了？他立刻整理了一下衣冠，摆出一家之主的架子，沉声对下人说：快请。他心里盘算着，待会儿沈家的管家进来，他定要好好拿捏一番姿态，不能他们一来就服软，得让他们知道他陆文远不是好惹的。要接沈宁回来可以，但必须让他当众认错，并且立下规矩，日后凡事都要以公婆为先。他甚至连说辞都想好了。然而当沈府的大管家，那个跟在我父亲身边30多年，见过无数大场面的福伯，
带着4个高大威猛的亲兵走进陆家小小的厅堂时，陆文远准备好的所有话都堵在了喉咙里。福伯连正眼都没看他，只是将一份烫金的帖子轻轻放在了八仙桌上。那帖子是大红色的，上面龙飞凤舞的写着2个大字：更帖。陆文远愣住了。更帖？什么更帖？只听福伯用一种不带任何感情的语调缓缓开口：奉我家将军之命，前来与府上商议一桩婚事。陆文远的母亲一听，顿时喜上眉梢，以为是来谈复婚的，连忙抢着说：好说，好说，只要宁儿她肯认错。福伯却看都懒得看他一眼，目光落在陆文远身上，一字一顿地说道：我家将军感念陆状元青年才俊，不忍其无妻室照顾。听闻礼部王侍郎家的小姐温柔贤淑，尚未婚配，特意遣老奴前来为陆状元与王家小姐保媒。这里是王小姐的更帖，我家将军说了，陆状元与王小姐八字相配，乃天作之合。明日他便亲自去王府为陆状元提亲。陆文远的大脑嗡嗡作响，一时间竟没能明白福伯话中的意思。为他保媒，与王侍郎家的小姐，他不是刚休了沈宁吗？沈家不来兴师问罪，反而来给他张罗下一门亲事，这简直是荒天下之大谬。他的母亲却没想那么多，一双贪婪的眼睛瞬间亮了。礼部王侍郎，那可是正三品的大员，清流中的清流，比沈家这种武将门第不知高贵了多少。若是能攀上这门亲戚，文远的仕途岂不是？他脸上的褶子都笑开了，连忙上前一步，要去拉福伯的袖子。哎呀，这怎么好意思？将军大人真是太客气了。我们文远，闭嘴！陆文远厉声喝断了他母亲的话。他死死地盯着福伯，脸色煞白，嘴唇都在哆嗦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沈将军这是什么意思？他终于品出味来了，这不是提携，而是羞辱。福伯终于正眼看了他一眼，那眼神像是在看一个跳梁小丑。陆状元，我们家将军说了，您是青年才俊，国之栋梁，万万不可因家中俗事分心。既然您觉得我们家小姐不是公婆，那将军便为您寻一位孝顺贤淑的。王侍郎家教甚严，王小姐更是京中有名的贤良淑德，定能让您和陆老夫人满意。福伯每说一个字，陆文远的脸色就白一分。满意？他若真娶了王侍郎的女儿，那他陆文远就成了全京城的笑柄，一个被钱岳家随意摆布的软骨头。他这辈子都别想在那些清高的同僚面前抬起头来。我不同意！他几乎是吼出来的。我的婚事不劳沈将军费心。福伯像是听到了什么好笑的话，嘴角微微一撇。陆状元，这可就由不得你了。将军说了，他一片爱才之心，圣上可见。明日早朝，他会亲自上奏圣上，为您和王家小姐请旨赐婚。相信圣上也很乐意见到栋梁之才家宅安宁。请旨赐婚，这4个字像4座大山，轰然压在了陆文远的身上，压得他喘不过气来。他踉跄着后退一步，撞翻了身后的椅子。完了，他知道，全完了。沈策不是在跟他商量，而是在通知他，一旦请旨赐婚，那便是金口玉言，他娶也得娶，不娶也得娶。福伯任务完成，便不再多留。他对着主位上呆若木鸡的陆家父母略一拱手，道：更帖在此，老奴告退，还请陆状元明日在家静候佳音。说完，他带着4个亲兵转身离去，留下满是死寂。直到福伯的身影彻底消失，陆文远的母亲才如梦初醒。他扑上来抓住儿子的胳膊，急切的问啊，这是好事啊！你怎么？滚开！陆文远双眼赤红，状若疯癫，一把推开自己的母亲。好事？你懂什么？他这是要毁了我，他这是要毁了我一辈子。他像困兽一样在屋里乱转，最后目光落在那张鲜红的更帖上，仿佛那是催命的符咒。他冲过去，一把抓起更帖就要撕碎，可他的手却在半空中停住了。他不敢撕了这张更帖，就是公然打沈策的脸。以沈策在军中和朝中的势力，他有100种方法能让他这个小小的翰林修撰
死得悄无声息。他以为自己休掉沈宁，是摆脱了枷锁，奔向了光明，却不知他只是亲手推开了地狱的大门。陆家如何鸡飞狗跳，我并不关心。福伯回来后，只向父亲复命，说一切都办妥了。父亲点点头，便让我陪他去后院的花园里走走。初秋的菊花开得正好，父亲负手而立，看着满园锦绣，忽然开口问我：“宁儿，怪爹爹自作主张吗？”我知道他指的是什么。我摇摇头，轻声说：“女儿知道，父亲是在为我出气。”出气？父亲冷笑一声，那也太便宜他了。他转过身，看着我，眼中带着一丝愧疚。当初是爹看走了眼，以为他虽出身寒门，却有几分骨气和才学，能真心待你，却不想他是个心胸狭隘的白眼狼。爹给他选的这门新亲事，可不只是为了羞辱他。我有些不解。父亲解释道：“礼部王侍郎为人最是古板，最重规矩。他那女儿更是被他教养成了一个活的女则、女训，行一步路，说一句话，都要拿尺子量着。陆家敢如此对你，不过是仗着咱们武将之家不懂他们文人的规矩。可陆文远若是娶了王家女，你猜会如何？”我瞬间明白了。王侍郎是清流言官出身，平日里眼高于顶。陆文远虽是状元，但在王家眼里也不过是个寒门破落户。王家女低嫁，本就不见得有多乐意。而依陆文远母亲的性子，肯定是要大摆婆母的款，企图拿捏新儿媳。到那时，陆家那个小小的后院，只怕日日都要上演规矩和脸面的大战。这还只是其一。父亲的眼中闪过一丝金光，王侍郎看似清高，实则是个重权又吝啬的人。陆文远想借着王侍郎这个新岳父往上爬，却不知王侍郎只会利用他，压榨他，根本不会给他半分好处。他不是自诩有傲骨吗？爹就要让他跪着，把他那点可怜的傲骨一寸寸的磨成粉。我听着父亲的话，心中一片宁静。我没有大仇得报的快感，只觉得离开那样一个泥潭真是太好了。那我还是有些担心，王侍郎会同意吗？父亲笑了，笑得胸有成竹。他会的，因为昨日爹进宫面圣时，不小心向圣上提起，北疆一处关隘的守将年事已高，需要一个信得过的人去接替。爹顺便举荐了王侍郎的远房侄子，那个职位偏远辛苦，但却是实打实的军功。王侍郎钻营半生，不就是为了给家族子弟谋个好前程吗？他没法拒绝。这就是我爹，他从不屑于逞口舌之快，他的手段都藏在你看不到的地方，一击致命。第二日，事情的发展果然如父亲所料。早朝之上，父亲当着文武百官的面向圣上奏请，说新科状元陆文远与我感情不和，实属自愿和离，一别两宽各自欢喜。只是他怜惜英才，愿为媒妁，撮合陆文远与王侍郎之女，望圣上成全。这番话说得滴水不漏，既全了陆文远的面子，又彰显了自己爱才惜才的大度。礼部王侍郎立刻出班复议，山呼将军高义。皇帝自然乐得做个顺水人情，当场便下了旨，赐婚。金口玉言，铁板钉钉。消息传出，京城一片哗然，人人都称赞沈将军胸襟宽广，不计前嫌，竟为前女婿另择佳偶。而陆文远则被钱月帐的宽容大度压得喘不过气来，他成了全天下最可笑的人。他有苦说不出，只能打落牙齿和血吞，领旨谢恩，然后开始准备他的第二次大婚。我听春桃说，圣旨到的那天，陆文远的母亲在家里哭晕过去好几次。他想要的是一个可以任他拿捏的软柿子儿媳，而不是一尊需要他小心供奉的菩萨。可现在一切都晚了，而我则开始清点整理我的嫁妆。父亲的意思是，这些东西既然已经带回来了，就都收进我的私库。但我有别的打算。我将所有金银玉器、绫罗绸缎分门别类列出清单，然后叫来了京城最大的几家商行的掌柜，我要把他们全部变卖。掌柜们看着那份长长的清单，一个个都惊得合不拢嘴。大小姐，这可都是顶尖的好东西啊，就这么卖了，岂不可惜？没什么可惜的。我淡淡的说，留着，
也是晦气。我要用这笔钱去做一件更有意义的事。父亲大胜归来，朝廷的赏赐虽多，但那些在战场上断手断脚的伤兵得到的抚恤金却寥寥无几。他们为国征战，落得一身伤残，回到故里却往往生活无着，受人白眼。我要用这些嫁妆去为那些真正的英雄建一座荣军院，让他们老有所养，并有所依，有尊严地活下去。这个想法我只跟父亲提了。父亲听完沉默了许久，然后伸出那只满是厚茧的大手，摸了摸我的头。我的宁儿长大了。荣军院的筹建进行得很快，父亲出面在京郊买了一块地，我则负责出钱，请最好的工匠，用最好的材料。大哥二哥也动用他们在军中的人脉，将那些生活困苦的伤兵一个个接了过来。一时间，沈家小姐散尽嫁妆，为国建荣军院的美名传遍了整个京城。茶楼酒肆、街头巷尾都在议论此事，百姓们称赞我深明大义，有将军之风。那些文臣言官也不好再说什么武将粗鄙的话，反而要上几本折子，夸我一句为圣上分忧，忠君爱国，德行高洁。我的名声前所未有的响亮。与之形成鲜明对比的是陆文远，他的大婚办得十分仓促，也十分冷清。沈家没去人，军中一系的武将自然也都寻了借口推辞。而那些清流文官，一方面看不上他这种靠裙带关系往上爬的做派，另一方面又碍于王侍郎的面子，不得不去。整个婚礼透着一股说不出的尴尬。我听说婚礼当天，王家小姐全程冷着一张脸，对我那位前婆母的殷勤视而不见。拜完堂，连茶都没敬，就直接回了新房，让陆家颜面扫地。婚后的日子更是可想而知。王小姐带来了10几个陪嫁的嬷嬷和丫鬟，把陆家后院管得跟铁桶一样。她每日晨昏定省，规矩礼数一样不缺，但就是不带一丝感情。陆母想找茬，却发现根本无从下手。人家做的比书上写的还标准。她想摆婆母的谱，说句话，王小姐身边的老嬷嬷立刻就会引经据典地反驳她，哪句话不合规矩，哪件事有失体统。几次三番下来，陆母反倒被传出了不慈不爱、不懂规矩的恶名，一出门就被人指指点点，只能躲在自己房里生闷气。而陆文远夹在中间，两头受气。在母亲面前，他要忍受她无休止的抱怨和哭诉；在岳家面前，他又要伏低做小，指望着王侍郎能提携他。可王侍郎只把他当狗使唤，成天呼来喝去，却半点便宜都没让他沾上。他那点可怜的自尊和傲骨，就在这日复一日的搓磨中被消磨得一干二净。他甚至没时间去想，他当初休了我到底是对是错，因为他的人生已经不由他做主了。只是我没想到，他竟然还敢来寻我。不过短短月余不见，陆文远整个人像是被抽走了精气神，瘦削憔悴，眼底带着浓重的青黑。曾经那身状元郎的清俊之气荡然无存，取而代之的是一种被生活搓磨后的疲惫与阴郁。他穿着一身半旧的官服，站在荣军院热火朝天的工地上，显得格格不入。工地上往来的都是些缺胳膊断腿的退伍老兵，他们看见陆文远这副文弱书生的模样，眼神里都带着几分不加掩饰的审视和排斥。我正与工匠讨论着一处回廊的设计，春桃在我耳边低声禀报时，我甚至没第一时间反应过来他说的是谁。小姐，陆大人来了。我顺着他的目光望去，看到了那个局促不安的身影。我放下手中的图纸，没有迎上去，也没有躲避，只是静静地看着他。他似乎也感受到了我的目光，抬头与我对视，四目相接。他眼神复杂，有羞愧，有悔恨，甚至还有一丝祈求。最终他还是硬着头皮朝我走了过来。沈宁，他开口，声音沙哑干涩。我淡淡地应了一声，陆大人有何贵干？这一声陆大人客气而疏离，像一把无形的刀，将我们之间那点所剩无几的情分彻底割断。他被噎了一下，脸色涨红，半晌才说，我听说你在这里，便来看看。看什么？我问。看我没有你过得有多好吗？我的话很不客气，甚至带着几分嘲讽。
他被我堵得说不出话，只能狼狈地错开视线，看着眼前这座初具规模的院落。你何必如此？他喃喃道，散尽嫁妆，只为博一个虚名，值得吗？我笑了。虚名？我看着他，就像看一个彻头彻尾的傻子。陆文远，在你眼里，是不是所有的事情都必须用值不值得来衡量？是不是所有的付出都必须有看得见的回报？难道不是吗？他下意识地反驳，你若是不图名声，何必弄得尽人皆知？我告诉你为什么。我收起笑容，指着那些在工地上忙碌的身影，一字一句地说道，那边那个独臂的王大叔，曾在北疆战场上为我爹挡过一剑，那一剑离心脏只有3寸。这边这个跛了脚的李大哥，曾在雪地里背着断粮的伤员走了3天3夜。他们每一个人都曾为了保家卫国流过血，拼过命。他们是英雄，可他们退伍归乡，却因为一身伤残，连顿饱饭都吃不上。我建这座荣军院，不是为了什么虚名，而是想告诉他们，这天下还有人记得他们的功劳。这世道还没有凉薄到让英雄流血又流泪的地步。这些你懂吗？我的声音不大，但每一个字都掷地有声。陆文远被我说得面红耳赤，嘴唇翕动，却一个字也反驳不出来。他读的那些圣贤书，教他如何做文章，如何博取功名，却从未教过他何为家国，何为铁械，何为真正的义。他看着那些虽然身体残缺，但眼神依旧明亮坚毅的老兵，再看看自己，明明自己四肢健全，却活得像个笑话。一股巨大的羞耻感将他淹没了。他张了张嘴，似乎想说什么。就在这时，一个爽朗的声音从不远处传来，哟，这不是陆状元吗？怎么有空到我们这粗鄙的5人地界来了？我二哥沈池大步流星地走了过来，他刚从军营里巡查回来，还穿着一身轻便的铠甲，腰间配着刀，浑身都散发着一股凌厉的煞气。他走到我身边，自然地将我护在身后，然后用一种审视的目光，上上下下地打量着陆文远，嘴角挂着毫不掩饰的讥讽。陆文远看见我二哥，就像老鼠见了猫，本能地缩了缩脖子。当初若不是父亲拦着，他这2条腿早就被我2个兄长打断了。沈二将军，他勉强拱了拱手，姿态放得极低。沈池压根没理他这套虚礼，只是哼了一声，道：别介啊，陆状元如今可是王侍郎的乘龙快婿，官大一级压死人，我们可担不起你这声将军。他这话句句都在戳陆文远的肺管子。陆文远脸色一阵青一阵白，却不敢发作，只能尴尬地站在原地。我只是来看看沈宁。看我妹妹。沈池的眼睛眯了起来，危险的光芒一闪而过。你看他做什么？休书都写了，妻子也另娶了，还跑来纠缠不休，莫不是觉得我沈家的刀不够快？说着，他呛啷一声，将腰间的佩刀抽出寸许，刀锋在阳光下闪着寒光。陆文远吓得脸色惨白，连连后退。不敢，我这就走。他几乎是落荒而逃，连句场面话都不敢再说。看着他仓皇离去的背影，沈池不屑地啐了一口，没胆的软骨头。他收刀入鞘，这才转过头来，一脸关切地问我：妹妹，他没欺负你吧？这孙子跑来干什么？我摇了摇头，心里却在思忖，陆文远今天来，绝不仅仅是来看看这么简单。以他那趋利避害的性子，若不是真的走投无路，他绝不会拉下脸来主动找我。难道是陆家又出事了？我的预感很快就得到了证实。当天晚上，春桃就从外面带回来一个惊人的消息：陆文远的父亲，那个一辈子都梦想着光宗耀祖的老秀才出事了。他在国子监担任一个从八品典籍的小官，不知为何被人翻出了陈年旧账，说他当年乡试时涉嫌舞弊。此事一出，御史台立刻介入，人证物证俱全，铁证如山。不仅他自己被立刻革除，连带着陆文远这个状元都受到了质疑。圣上龙颜大怒，责令彻查。一时间，整个陆家都被推上了风口浪尖。我听到这个消息时，正在灯下看荣军院的账册。
我没有丝毫的意外。我知道这是我爹的后手，他从来不做没有把握的事。当初他选择王侍郎，不仅仅是为了给陆文远套上枷锁，更是因为王侍郎有个死对头，就在御史台，而那个对头早年曾受过我爹的恩惠。这一切都是一环扣一环的，我爹要的从来不只是一巴掌打回去那么简单。陆家彻底乱了套，陆文远的父亲被收押进大理寺，日夜受审，他母亲受不住打击，一病不起，整日以泪洗面。而他的新婚妻子王小姐在事发的第一时间就带着所有陪嫁回了娘家，摆明了要与陆家划清界限。王侍郎更是动作迅速，立刻上书痛陈自己识人不明，请求圣上解除这桩婚事。墙倒众人推，树倒猢狲散。短短数日，陆文远就从人人艳羡沦落到人人避之不及。翰林院将他除名，礼部收回了他的状元袍，他从云端重重地摔进了泥里。这个时候，他才终于想起了我，想起了我背后那个手握重兵权倾朝野的将军府。他来找我是来求救的，只是他连开口的勇气都没有。可笑又可悲。又过了2日，一个更让我意想不到的人来到了将军府，是我的前婆母陆老夫人。她是被下人用一顶破旧的软轿抬来的，一到门口就挣扎着爬下来，歪歪斜斜地跪在那里，一把鼻涕一把泪，哭天抢地，引来了无数百姓的围观。沈将军啊，老妇求求您救救我们家老爷吧！您儿啊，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，是我有眼无珠，是我猪油蒙了心，我不该那样对你啊！你回来吧，我给你当牛做马，求你让你爹高抬贵手，放我们一条生路吧。他一边哭嚎，一边用力地往地上磕头，很快额头就磕出了血。百姓们议论纷纷，对着将军府指指点点。福伯派人来问我的意思，我端坐在小花厅里，慢悠悠地品着心上的秋茶，闻言只是淡淡一笑，让他跪着吧。我说，当初他不是最重规矩礼数吗？那就让他跪足了时辰，也好让全京城的人都看看这状元郎的母亲是如何求人的。我不会心软，当初他是如何尖酸刻薄地嘲讽我粗鄙不识礼数的，我都还记得。如今他这副撒泼打滚的模样，又是何等的知书达理。我就是要让他用自己最不堪的姿态去打自己最看重的脸面。春桃有些担心，小姐，外面人多嘴杂，会不会对您的名声不好？我放下茶杯，摇了摇头，无妨，他们越是闹，越是证明他们走投无路。我沈家行得正，坐得端，不怕人议论。我就是要让所有人都看清楚，不是我沈家仗势欺人，而是他陆家自作自受，咎由自取。陆母在府外跪了整整1个下午，嗓子都哭哑了，也没见将军府开门。直到傍晚，一队官差忽然出现，直接将他从地上拖了起来。为首之人面无表情地宣布，经查，陆文远科考舞弊案乃其母行贿主考，即刻逮捕，押入天牢，听候审问。陆母当场就吓晕了过去。围观的百姓一片哗然，科考舞弊，这可是动摇国本的大罪。消息很快传开，整个京城都震动了。圣上震怒，下令严查到底，所有牵涉其中的官员一律严惩不贷。一场由一块桂花糕引发的风波，最终竟掀动了整个朝堂。陆家彻底完了，陆父被判了流放3000里，永不回京。陆母因为涉嫌行贿，被判处绞刑。而陆文远作为舞弊案的最大受益者，虽然没有直接证据证明他参与其中，但他依旧逃不掉。状元的功名被彻底革除，打为白身，永不录用。那个曾经意气风发、前途无量的天之骄子，成了一个连普通百姓都不如的罪人之子。宣判那天，我没有去听审，而是在荣军院里教那些识字不多的老兵们唱我为他们编写的歌谣。阳光正好洒在他们饱经风霜的脸上，也洒在我心里。我从未觉得如此平静和满足。后来我听说陆文远变卖了所有家产，埋葬了母亲后就离开了京城。有人在城门口看见他穿着一身破烂的儒衫，背着一个简单的行囊，形容枯槁
眼神空洞，一步一步地朝着流放地的方向走去。他要去寻他的父亲，对他来说，那是他唯一剩下的亲人了。我与他的故事到这里便算是彻底结束了。荣军院建成的那天，父亲亲自为院子提了匾。那天圣上亲临，文武百官悉数到场。我作为荣军院的创办人，站在父亲身侧，接受百官的祝贺和百姓的欢呼。人群中，我仿佛看到了许多张熟悉的脸。那些曾经在背后议论我、嘲笑我的贵妇们，如今脸上都是讨好和敬畏。我忽然觉得有些好笑。世事便是如此，当你弱小时，全世界的恶意都会向你涌来；当你强大时，全世界都会对你和颜悦色。我转头看向身边的父亲，他鬓边已有些许白发，但腰杆依旧挺得笔直，像一棵不倒的青松，为我遮蔽了所有风雨。我挽住他的手臂，轻声说：“爹，谢谢您。”父亲拍了拍我的手，眼中满是笑意：“傻孩子，跟爹客气什么？”阳光下，荣军院里传出老兵们爽朗的笑声，混着那首我教他们的歌谣，飘得很远很远。脱我战时袍，着我旧时裳，卸甲归田里，英雄有归乡。全文完。皮皮听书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每天上新精彩小说，喜欢就订阅吧。